曼曼，我跟你说，千万别学我跟没有见过面的男人结婚。到底发生什么了？我那老公回来了，你们有联系上了？三年，是离婚还是好好过日子？我今天就要跟他聊个明白。离婚，你别喝了，别喝。前辈，快来！服务员，两位的酒。 我爷，你可算回国，你这一走就是三年，可想死我了。走。你这么多年，你是一点都没变，怪不得圈里人都叫你禁欲佛子。我已经。你怎么想过来查这事？啊？来见我妻子。你悬念啊，三年，你总算开窍。 这是打算跟你老婆好好过日子？准备准备。要离婚啊？你这面都没见过，你离什么婚呢？就是因为连面都没见过，所以这种婚姻才没有存在的。那怎么行啊？他老爷子可是郑重交代，必须守住。人家把我发配到苏州挖矿，不行，你得想想办法。哎呦，我来，怎么了？道长。 既然伯爵那老婆要来，那不就趁机让他们将生意煮成熟饭？他们负责的人，指定不会再提。别心里不开心了，来，干杯！干了。那什么，老婆，我去个洗手间。肯定为了你的幸福着想，你可千万别怨我呀。 303302，到底在哪儿啊？我居然跟一个陌生男人发生了关系！不惜一切代价。怎么样，伯爷，见到你老婆了吗？昨晚是你给我下药的。什么？你昨晚被下药了？是哪个王八蛋干的？哎，没事。最好不是你。 这怎么可能是我来的？哎，对了，你刚回国，还没去公司市场，这次我应该找他。怎么样？ 昨天见没见到你老公？是不是？昨天晚上我迷路了，所以我们没见到人。什么？那你昨天一整晚干什么去了？我记得你昨天好像穿的不是这身。那还用说，肯定是干一些男女之间见不得人的事儿了呗。这不是公司那个猥琐男吗？都已经被公司警告了这么多次了，还死性不改。 顾说伯爵，你昨天到底见没见到你老婆？啊！敢举报老子，看我不弄死你！我的待遇是。你们要干啥？
你放手！放手！这桃花运何方是？一回国就有龙女投怀送抱。你没事吧？我没事，谢谢你。走吧，包总。公司还有事情等着你决策。这人看着怎么这么眼熟？ 真羡慕你云禾，刚进公司就跟博总亲密接触。博总，是啊，是不是像我说的那样，帅爆了？哎呀，是，咱们这位总裁啊，可是不近女色，千万别恋爱脑啊！哎呀，我哪敢呐、啊！不过倒是你，总裁特助，近水楼台先得月啦。博总刚回国，你还不赶紧跟他汇报汇报工作？ 对，不愧是传说中的精灵女神，连工作的时候都这么省心悦目。你干什么？博总你好，我来汇报一下公司的情况。这个季度比上个季度其实是增长了30%。 这个数据其实是在。吴轩，你要是动公司，双倍工资，我的人你能？你笑。博总，以上就是目前公司的全部状况，请公布。这女人。 博总，请问你还准备？你帮准备份离婚协议。博总，请问你还有什么要吩咐？你帮准备份离婚协议，越快越好。博总，您结婚了？你们博总何止结婚？这不刚回国。 还没来得及见老婆呢，就着急。这不妥妥的不近女色、金玉男神。这张卡里有5000万，就当做是我给他的补偿。另外，协议书里附加一条，日后他若有需要帮助，我跟他结婚3年，只在领证那天就离婚。但我跟他有一段婚姻的事实。 这点补偿是应该的。嗯，没想到博总不仅为人大方，还心思缜密，考虑的这么周全。博总，您说的这些我都记下了。不过离婚协议需要夫妻双方的姓名，请问夫人的名字是？那个，博总，不好意思，我家里的电话可能有点事儿。进来。喂，奶奶，我刚跟亲家打过电话，人家请你过去吃个饭，跟你老公见一面吧。赶紧收拾一下过去。昨天晚上做了这么荒唐的事，这婚姻哪里还有继续的必要？干脆今天过去一趟，直接离了这。听见了没？哦，奶奶，行，那我现在就过去。 小助理，我听你电话里的意思，你要走了？我的人什么时候需要你来管呢？老爷子又打电话，催了一天了，让我知道是谁走了我回国的消息，我一定三天提督出去。 我意思，你要不赶紧回去吧，万一老爷子有生气了呢？
爷爷，你回来了。你眼里还有我这个爷爷吗？刚结婚你就跑去了国外，一走3年，你把我的孙媳妇置于何地？我告诉你，待会儿那姑娘就会过来。她要来，今天你无论如何。 都要把他给我哄好喽！我跟那位姓小姐见面都没有见过，这就婚姻，你是弃养了金家和薄家，是百年世交，你说不做数就不做数了。爷爷，现在已经不是家族联姻的年代，混账东西！你说的这叫什么话？28年了，你连个女人都没碰过，你要一辈子做个和尚不是？ 破戒了吧？没有，总之这个婚我离定了。另外，我出国前就改名叫伯爵。站住！来人！少爷，给我看好了。哼，我就习惯叫你伯爷。金家那姑娘马上就到，止不住不了你的眼，今天就死你打死我，我也不会喜欢她。你。 老爷子，少奶奶来了。来了，好，快请她进来。哎，你们两个，少爷给我看好了。是。臭小子，被打狗，老老实实的待着。爷爷。甜蜜。 你可来了，好孩子，看他打扮的多敞亮，快进来，我带你去见见我那不孝孙子。别紧张，结婚的时候你不是已经见过那小子一次了吗？啊，阿言，快出来见见你媳妇儿。 阿燕，阿燕呢？少爷，我们没有拦住。行，别喝啊！你可千万别多想。阿燕那小子常年不跟女人打招呼，真是害羞了。你是干爷爷。 我今天来的是想，如果你放心，要有我老头子，你永远是我婆家的孙媳妇。人家他利那一个亿，是我孙子说给你的零花钱。一个亿，我不理他。妈的，你已经跟我孙子结婚了，他的钱就是你的钱。是，我就想换，说也想不通。 阿姨、啊、不接受他媳妇，是因为没见过他媳妇。见了一定会喜欢人家的，没有想办法见上一面。爷爷，你找我？字儿呢？不愧是你，你看这毛笔字写的，比那些什么书法大家厉害多了。少耍贫嘴。 我找你啊，是有件事想请你帮忙。爷爷，您这说的是什么话？就是，您听我，我义不容辞。明天晚上晚辰酒店有一个慈善拍卖会，这是村子，你把阿燕带过去。我选路改名这么久，你怎么总爱阿燕阿燕叫？你管得着吗？务必把阿燕带过来，听见没？ 到时候啊，媳妇儿也会去。只要阿燕见了他媳妇儿啊，肯定会喜欢上的。我说老爷子，你这是又要我帮忙撮合阿燕跟他老婆呀？我说实话，阿燕这次离婚的决心非常大，我劝不动。你要是不帮忙，
我就告诉你爸，说你打着在阿燕底下做事的幌子，整天在外面吃喝玩乐。爷爷爷爷，是我和阿燕跟他我一往情深。神主公啊，我孙子和你季莹和那姑娘啊，一定能成。对对对。哎，等会儿，爷爷，您说您孙媳妇叫什么？我孙媳妇啊，叫季云和。季云和，那不是伯爵的小秘书？那个爷爷，我还有事，我先走了。穿这么快，换上屁股了。喂，什么？查到那晚跟伯爷发生关系的人了？你看我照片。林师傅，也是他，有点意思，我得赶紧告诉伯爵。喂，伯爵，我发现了两个惊天大人物，你别走啊，在公司等我。什么事不要随便说。我查到那天晚上跟你发生关系的女人了。裴森林，明天万城酒店个拍卖会。我问你他是谁，你跟我提什么拍卖会？如果这个女人就是你手里借着的，会参加这场拍卖会吗？云和啊，一会儿万晨酒店有个拍卖会，这是请柬，你替爷爷去一趟啊。爷爷，这么隆重的场合我去不太合适吧？你是我伯家的少奶奶，你不去谁去？而且啊，我那个孙儿也去，一别三年正好培养培养感情。既然他也要去，不如趁这个机会说开，早离婚早清净。好，知道了。嘿嘿嘿，好好。来人啊，好好给少夫人收拾一下。倒也不必这么隆重吧，爷爷。少夫人，请跟我们走吧。你怎么没说啊？我那位妻子也……他当然得来，他要是……我就该魂不守舍了。是不是爷爷又让你错付给他？哎，你别走啊！我保证，八点，八点你想见那个女人一定会到，到时候你什么都不知道。距离八点就是五分钟了，你也不差这五分钟。你最好别骗我。啊！好漂亮呀，温柔又大气，内敛又端庄。少夫人，拍卖会快开始了，您可以出发了。这么快？那我这样可以吗？我的少夫人一点问题都没有，您现在美若天仙，准备迎接我们大少爷轰轰烈烈的爱吧。我不是。快快快，少夫人，马上八点了，快去见少爷吧。怎么了？哎，最后一分钟他问我怎么样吗？一分钟之后他要是还没到，你知道什么？十、九、八、七，快了快了，六，那个心上人马上就到，四、三、二、一。好漂亮啊，谁呀？莫非是啊是啊，说让我一夜情的那个女人回来了。
怎么是？爷爷说，我那个老公穿浅色西装，这里哪有穿浅色西装的人？季云和，你怎么在这儿？好像跟你没什么关系吧？哟，你这是攀上有钱人就看不起我们这些老同学了？老婆，这谁呀？这是？嗨，我一个高中同学，从小呀就在乡下长大，穷酸的要命。看着今天这身打扮，是来钓男人的。张曼，你嘴巴给我放干净点儿。怎么了？我说错了吗？这里呀、啊、可是贵族宴会，你一个要绅士没绅士，要背景没背景的土包子也敢往这儿？不是来钓男人的，还能是来干嘛？说的没错呀，这儿每一个凳子上都有一个专属的。来，你给我找你的名字在哪儿呢？名流宴会，原来也有你们这种。刘总，你说谁是垃圾呢？就是，一上来就替这女人说话，你谁啊你？我是她老公。我是她老公。季云和。你怎么见一个男人就说是自己老公啊？小男人想疯了吧？我看你就是嫉妒我吧，不像你，你这老公一看就比你大20岁，这还能？呀，老公，我们保安呢？这个女人根本就没有被邀请，快把她赶出去！那个博总，不好意思啊，我刚才不是有意要冒犯您的。没事，你也是来参加拍卖会的？嗯，那太巧了，我是来找人的。不过那个人应该好像没有。拍卖会即将开始，请各位拍卖会尽快通过。坐我旁边吧。这旁边是您夫人的位置，我坐不太好吧？他并未过来。粉丝拍卖会正式开始。你说吧，500万、800万、800万。接下来请出的是粉丝拍卖会的压轴拍品，来自歪皇室的珍珠戒指。这枚戒指是18世纪歪国王子送给王妃的婚戒，四颗珍珠仅仅一位，它也见证了王子和王妃之间的不朽爱情。现在起拍价300万。嗯，确实你。500万。31号，500万。550万。抱歉，550万。600万。650万。有些人啊，穿的倒是人模狗样，来这慈善拍卖会却一毛钱都不。我都替他脸。5000万。5000万。这是知道什么？博氏家族少夫人季云和，1亿。季云和，你是博家少夫人？你是博家少夫人？不是我拍的。嗯，应该是爷爷准备的。爷爷为了让那个女人对我产生好感，还真是费尽心思。可惜人家根本就没来。成交，博氏集团少夫人季云鹤出价1亿。王爷，这戒指要交给夫人吗？那不是国家少夫人，只是恰巧同名罢了。季，你可真行啊！敢冒名顶替国家少夫人，你可真够不要脸的！张曼，你还有完没完啊？怎么，你敢做还不敢让人说了？我听说你不是都已经结婚了吗？既然已经为人父，怎么还出来勾三搭四？你这张嘴真该用洁厕灵好好刷刷。你敢打我？你这个贱人！冒名顶
替国家首夫人拿免费的戒指，你死定了！他怎么样？不是你说了算的。博总，你是不是想说你身边的这个男人是博氏集团的总裁博总啊？你们一个冒充总裁，一个冒充总裁夫人，还真是天生的一对儿啊！保安们，还不快把这两个破坏秩序的蠢货拖下去！ 有眼无珠东西，这位就是博氏集团的总裁。不可能，不可能，他是博氏集团的总裁，那锦云和不就是总裁夫人？夫人，竞拍的钱博总已经付过了，请您收好这笔钱。我？对。 博总也太宠妻了，这价值一个亿的戒指，说送就送了，好羡慕呀！这云禾怎么可能嫁给他？这一定是骗人的！对，都是骗人的！来人，把这两个蠢货拖出去，我让你在酒店拥入接待。放开我！博总，刚才谢谢你替我解围，哦。 不过这个戒指太贵重了，还是还给你吧。送你的东西就是你的了。这当然。需要我送出去？不用不用，我家就在这附近，几步路就到了。我自己走路回去就行。那我就先走了啊。喂，爷爷。怎么样？ 小何是不是人美心？他根本就没来。小何明明答应过的。那只是碍于你们这些长辈的要求。爷爷，您知道我的脾气，决定的事情就根本不可能更改。你给我闭嘴！我告诉你，这件事没得商量，只要云禾不提离婚，你这辈子就得跟他好好过日子。您说那个女人叫什么？云禾，季云禾，你连你老婆叫什么都不知道，你真是想气死我才甘心。 不对，我的妻子不可能是知道。臭小子，我说的话你听见了没有？您那天猜的不错，我猜什么猜的不错？我不记得了。胡闹！你怎么能做出这种事情来呢？破悬呀，破悬！我就是这么教育你做人的吗？是我做的不对，所以不管那个女人要多少补偿，我都答应。这是补偿的问题吗？啊？为了离婚，你居然还搞出了婚外情？ 你把薄家的脸面放哪儿？你要是真喜欢人家，为什么之前不说？发生关系他就消失了。我根本找不到他。给你一个月的时间，把那女人给我带回来，当着云禾的面向人家鞠躬道歉，否则你就别进薄家大门。程天佑，你说的人呢？你没见到人啊？ 宋晨，程天佑什么意思？博璇，怕你这个木头不开窍，我直接把你那个新上任照片发给你。是他，我发生关系的人是季楚言。虽然和我那便宜老公没什么感情，但一夜情这种事情，终究是我对不起他。 这婚还是早点离得好。喂，奶奶，你有那个我老公的电话号码吗？
有啊，我有给你发过去。小心！真的是他。罗总，你怎么在这儿？路过，找个地方坐坐。您不回家吗？是没了，给你算三倍工资。哎，好的，罗总。罗总，你今天帮了我两次，我请您喝咖啡。告诉我，罗总今天怎么这么……罗总，您今天看起来一直都不太高兴的样子。是有什么心事吗？你观察的到底只是……那当然了，作为您的秘书，只要是关于您的，我一定是。你刚才笑了？怎么了？我不是来跟你笑？没有没有，虽然您平时不苟言笑，但在我心里，您一直都是一个普通人。那普通人当然会有七情六欲。我是谁？我是范东旭。是因为跟夫人离婚的事吗？我家里人不同意我们离婚。我非要凑合我们的。那你有喜欢的人吗？以前没有，但现在我喜欢你。什么？没事。你有喜欢的人吗？喜欢的人倒没有，但我有老公了。你结婚？你结婚？嗯，我结婚了。所以那晚之后他就。罗总，你是怎么了吗？没怎么，不早了，我送婆婆。夫人，你刚回国就打败宝洁来上你的公司，是为什么？还不是因为博玄趁我不在偷偷结了婚，听老爷子说他老婆就在咱自家公司，你不得头来看？你谁也不许暴露我身份。是。站开。清洁工自己得出去啊。你看人在干什么？明明你才是最后一个进来的，要出来也是你出来的。你算是个什么东西？你推人出来，你还有理了？赶紧给阿姨道歉！一个清洁工配让我道歉吗？啊？就是的，洛南姐可是秘书处总监，秘书处总监就会随便欺负人了吗？关门！你哎，谢谢你愿意帮我说话。你叫什么名字啊？啊，我叫季云和。季云和，这个名字怎么有点熟悉？阿姨，电梯来了。啊，这位是白若楠，公司新任命的秘书总监，大家认识一下。等等，季云和是吧？这些文件处理了，今天下午开。总监和云和是不是不对付呀？听说今天云和撒了他的面子，这是故意在拿云和撒气吗？坐下，我对这这里只有你一个人没事干，你不做谁做？我要整理总裁的日程、会议记录。金和，你只是总裁助理，而我是总裁办总监，你的一切工作内容由我安排，我让你干什么，你就得干什么，听明白吗？我的工作内容是由劳务合同规定，你是。信息我现在让你滚蛋！你俩吵吵闹闹的干什么呀？啊，郭总，我正常给季云和安排工作内容，但是他拒绝安排。那个根本就不是我负责的内容，而且我对那些很不了解。不了解你可以问其他人啊，我看你就是太闲了吧。郭总，季云和的工作他根本就不饱和，这个公司有没有这个人都是一样的。我能处理好自己的日常工作，就说明我的工作能力没有问题。我看你就是想报复我。够了，秘书处的工作是你负责。是的，郭总，每个人都有自己负责的内容，只有这个季云和。季云和是我的特助，
他只需要听我的吩咐。可是，知道了，郭总。对不起，金叔。好的，郭总，保重晚餐任务。哎，阿姨，你怎么办？总裁办事有障碍吧？哎呀妈呀！啊，是总裁让我来打扫的。那您先忙，我也去打扫啊。夫人，你怎么来？进去！不是，郭总，郭总，他真要和你开门什么仇的？妈，不用来了，天志，你还好意思说？我是来看我儿媳妇的。而且古婷，你爷爷说你要跟人家离婚，怎么回事？跟人家没感情。啊，那没感情，你有人说离就离啊？人家姑娘嫁给你。妈，我有喜。谁呀、啊？我认识吗？不是万能的吗？嗯，我们那个女的是。哦，对了，我听你爷爷说，你连你妻子电话都没有。来来来，我发给你了，好好跟人家聊聊。嗯，王秘书，这不是。纪元和是吧？明天跟你。等罗总咽气了，你不让你吃不了豆豆子。只有现在过得不好的人，才会犯常人。你，吓死我了！你外面有没有人啊？放心，我小时候才进来的，我把你当上了秘书处的总经理，怎么也得报答。金元和的手机，难道是客户？喂，我是和你结婚的那个人。二七，没想到我居然娶了这么一个水性杨的花姐。喂喂，谁是挂你？跟那个语气，要分明是罗总。金元和老公是罗总。什么？你嘀咕什么呢？你，哎呀，你先别动我！从刚才佛总的话来看，他们虽然结婚了，但似乎没见过面。既然如此，这个总裁夫人不如由我来当，到时候我就能带公司横着走了。喂，你是我老公？找时间谈下离婚的事。哎，我不同意。我凭什么跟我离婚啊？你刚才的声音影子在通话里保留，我随时可以起诉你婚内出轨。我想清楚了，给我回电话。等一下，那个我换手机号了，我新手机号一会儿发给你。既然这么好的机会送到我手上，我当然不能错过。到底是谁？刚刚这个人呢？是我老公。什么？假的，不知道哪个冤种。我说我是他老婆，那离婚补偿不就归我了吗？宝贝儿真聪明，我买急死了。再忍忍，等我当上真正的总裁夫人，我就把这个臭头开了。王秘书，你有没有觉得伯爵今天有点不开心？今天老夫人让他给夫人打电话，难道是两个人聊的不顺利吗？何总，这个助理不错呀，不但人长得漂亮，身材。也是一等一的好。季助理，会打高尔夫吗？不好意思，我不会。不会呀、啊，我可以教你。
干什么？好了，别打我！完了，这么重要的客户，恐怕我是要被开了。贾店员，看老子今天怎么收拾你！他是我的。对不起，中我做东，可以赔不是。既然罗总对他感兴趣，那我等等也无所谓，反正我是不介意玩罗总的顾客。你算个什么东西？别敢觊觎我的人。罗总，我可是你的合作伙伴啊，你居然为了一个小助理这么对我。以后就不是了。这什么意思啊？通知下去，博士集团断绝会请。是。不要，罗总，罗总，我错了，罗总，我再也不敢了。季助理，那么大事，跟上了。罗总这是在为你着想。罗总，刚才谢谢罗总替我解围。不过他们是我们公司很大的合作方，如果临时更换合作公司的话，会给公司带来很大的损失吧？你是我的人，不需要为别人的错误买单。怎么办？我好像要被罗总整死。谢谢罗总，我应该知道该怎么办了。季云禾，你很可以，居然让罗总为你放弃了十几年的事。你什么意思？为了达成这次和李总的合作，我们付出了多少的心血？结果呢？就是因为李总得罪了这位大小姐，得上皇了，又败家班了，真是。没办法，谁让某人面色大呢？这里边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各位同事，很抱歉，取消这次合作是真的，但原因并不是因为李总得罪了，而是因为他猥亵了。什么？作为女人，大家换位思考，别人摸了你，你们还会希望公司继续跟他们合作吗？确实，但也有老男人摸我，后来我一见他就犯火气。而且罗总跟我说过，他的人永远不用为别人的错误而买单。罗总就是我们最坚强的后盾。罗总，说的不错。是罗总带领的。没想到我林卓这么没智慧的，几句话就扭转了形势。你什么时候跟他这么熟了？只不过几年？不熟，一点都不熟。没事吧？你刚跟我说是公司怎么回事？可是我现在是哪次没听我就不行。罗总对季元和太偏了，再这样下去，他迟早发现季元和才是他真正的妻子。我得想个办法。我找人在月泉山庄安排了人，只要季云禾去了，我就有办法让他身败名裂。可是你也知道，这季云禾他压根就不听我的。明天我给你想办法。嗯，罗总这两天出差，我都有点不适应。怎么啦？不习惯你那个吹嘘的对象不在啦？什么吹嘘？我那实话实说，好不好？国总温润儒雅，就能力卓越，与平心而论，您不觉得很有魅力？谁是季云禾？好，你好。国总让你去月泉山庄和非凡的李总谈合作。好的，知道了。那我一个人去可以吗？哎呀，你不是还有好多工作要做，我一个人去就行了。好的，你一个人小心啊。上班时间，你又来这里干什么？你问问情况，我去。好。就是学校。李总，怎么是你？怎么是你？你怎么在这？
这办公室的李总呢？那当然是已经走了。今天这个包间里只剩下我这一个李总了。谁让你来的？姐，可算是我聪明。老子不就是摸了一下你的屁股，浪叫什么呀？我什么？竟然在找个人挑毛病，害得老子现在像一只过街的老鼠，公司还要我赔偿损失。姐，是因为你这个贱格的货。要不然这样吧，你先放我出去，然后我出去之后，我替您向博总求求情。不用吧。老子现在已经想到了解决的办法。我们有话好好说，您先把刚放下。不错，有人说你安排了机组里去夜间山庄接待李总。什么？可是我查了一下，我们跟李总近期根本没合作。立刻派人过来。是，郭总。金云恒，金云恒，金云恒，金云恒。下一次办法的不太好，你必须办的。是。我呀，只是想把你的脸好。等你变成一个丑八怪，是要看看他傅玄还会不会管一个未婚人。军火，军火，军火，军火！他是我的人。不应该留你一条活路。高总，记住了，我没事。我就送他去医院。您再跟警察说他是故意伤害，是我命大，我才没死的。好，让他原地消失。不要，高总，我错了，我真的错了，我以后再也不敢来找你。我上有老下有小的呀，高总。我最讨厌你们这种情绪上都不计后果的人。你现在求饶有什么用？你就等着去跟警察去说吧。我所摆明的想私底下把这个人做掉，记住李想要报警，那我该听谁的呀？听记住李的，把这人带走。罗总，这就是您的那个医生朋友吗？什么意思啊？在每个霸道小说里，霸道都会有倒霉的医生，专门负责给总裁的小心机设计。没错吧？我就是他那个倒霉朋友。你这么关心事情，不行。看来你要关进展的话。哦，没有没有没有，我就是他助理，我跟博总是上下级。我是进职霸道。别废话。好了，记得伤口不要干肿，保持干燥呼吸。三天以后恢复要求。等会儿进门的。废话。你们没出息。我。你不是对你什么？他脑子有病，不要管他。走吧。谢谢。谢谢。这哪儿也不今天的事儿，我会查清楚。这几天别去公司了，好好养伤。别信了。对。我怎么死？对了，上次让你拟定的离婚协议发给我的，这几天用。喂，博总，是你？是我。你这是要跟我结婚的人？啊，那不然呢？博总先坐吧，我给你点好了咖啡。不必了，这是离婚协议，签字吧。博总，我并不想离婚，我觉得感情它是可以培养的。我知道我之前做的并不好，但是以后我一定会努力的。这不是我儿子吗？他就喜欢这种女人，没有必要。
博总，我订了斑斓酒店的房间，你真的不再考虑一下吗？请你自重，离婚协议给你了，签好字再来联系我。博总，博总，博总，我是真的很喜欢你。哟，这不是电梯推手吗？是你，穿的什么稀奇古怪的东西？我说你要捡垃圾的话，去旁边捡，别挡了我们的路。妈，妈，你是博总的母亲？哎哎哎，别着急喊妈，我可不是什么便宜都要占的。啊，夫人，上次的事情是我不对，我那是因为太着急上班了，我才那样做的。哎呀，我一清洁工，怎么敢劳烦您道歉呢？夫人，我真的知道错了。胖啊，嫌脏，还不快走！哎，这就你老婆？什么玩意儿啊！赶紧把婚离了吧，走，妈给你介绍个好姑娘。妈的，我跟你说啊，不用了，我已经有喜欢的女人。见面又不吃亏，再说了，我小姑娘就在你们公司上班，帮过我了，我以后在公司见她，要多帮帮她。我这个厉害。妈，妈。喂，小何呀。你现在有时间过来一趟吗？阿姨找你有事儿。阿姨找你有事儿。怎么了，阿姨？是公司那个白弱男又欺负你了？啊，对，我刚碰见他了。哎呦，这气得我胸口一阵一阵疼啊！啊，我现在在38号咖啡厅，你现在就过来一趟行吗？阿姨，您别急，我现在就过去。哎，好好好，我等你啊。妈，你刚才说那个女的叫什么？她马上就到，你到时候你就知道了。嗯，那您先坐，我去旁边打个电话。阿姨，你没事吧？哎呦，你可算是来了！来来，快坐快坐。你现在好多了。你的手怎么了？哦，我就前两天出了点意外，不小心受了点伤。哎呀，小姑娘家家的，出现这种情况是难免的。所以啊，你现在要找一个强壮的男朋友，让他来保护你。阿姨，我怎么突然说这个？小何啊，我跟你说实话，我有个儿子，27岁。身高1米9，体重78公斤，有车有房有存款，工作还体面，所以你要不要考虑一下？阿姨，您做这些你儿子知道吗？他肯定会不高兴的。我才管他高不高兴。小何，你别看我在你们公司只是个保洁，其实我们家挺有钱的。我刚才进来看您一眼，我就看出来了。所以上次您扮成保洁员，应该是微服出巡吧？小何，你真是聪明，阿姨就喜欢你这么聪明的孩子。所以，你要不要考虑一下？那个阿姨，其实我已经……哎，有件事儿啊，我得实话告诉你，我儿子吧，他是二婚。哎，不过我向你保证啊，他还是个厨儿，那方面绝对没问题。你又不是傻子。刘总。是你。没想到我妈看上的人也是他。哎，来，过来坐，过来坐，坐下说，坐下说，坐下说。儿子啊，上次在公司啊，就是小何帮了我，以后在公司你可要多帮衬帮衬他。他是我助理。公司没人敢跟他打啊！助理啊，助理啊，助理啊，近水楼台先得月。阿姨，您别乱说，博总是有家室的。哎呀，那不快离了吗？哎，小何，你是不是看不上我们家博全呀？没有没有，
博总一表人才，为人又正直，对我还特别好，我怎么可能会嫌弃？那不就行了？我就认准你这个儿媳妇儿，其他人谁都不要。那什么，阿姨，我先去趟洗手间。儿子，你是不是也喜欢相思？我看有戏。他已经结婚了。妈妈，我真的要疯了，你敢信吗？博总的妈妈在介绍我跟博总相亲，我该怎么办呢？你不是挺喜欢博总的吗？不行就从了吧。那是想从就能从的事情吗？他有老婆，我有老公，怎么可能啊？你那什么老公啊，结婚这么久连个人影都见不到。不过博总那种家世的确也不是咱们普通人能攀附的。对啊，要不这样，你要实在担心不好拒绝博总的妈妈，我把我的张鹏借给你，让他假扮你老公跟你秀个恩爱，让他妈妈知难而退。行了，也只能这样。小何呀，考虑的怎么样啊？那个阿姨，时间不早了，我就先回去了。那我让博轩送你回去。啊，不用不用，已经有人来接我了。博草阿姨，我先回去了，别客气。哎，宝贝，现在该怎么办？虽然这个任务是妈妈安排的，是我回去以后她会不会嫌弃我呀？我不干净了。摸到什么时候，我都起了一身鸡皮疙瘩。他们一直看着呢。我们也先回去。嗯，不行，博玄在感情上太内敛了，喜欢就要勇敢追嘛，我得想办法给他们创造条件。王秘书，现在吩咐下去，让公司安排一个团建的活动。云禾，你回来了。嗯。身上的伤怎么样了？已经好了。你们这是在干嘛？今天公司露营团建，三天两夜，你赶紧收拾吧。我把咱们公司的人分了几个小组，到时候大家就按照小组集合前往。自己开车的记得找我报销。这么突然？对了，云禾，你就跟着博总，到时候博总路上有什么需要，可以及时安排。没问题。凭什么让他跟在博总身边？博总在七号就行了。你会偷拍子？我重新谈恋爱。白瑞南现在都这么嚣张了。夫人，这表格是博总亲自审批，重新安排的话，时间上也来不及。夫人，白瑞南就是博总的妻子，那就不用重新谈了，把我们季云和换一下，我跟在博总身边，听不懂话吗？你信不信我分分钟让你滚蛋？在想什么？在想什么？博总，夫人她不满意分组的安排，要求重新分。我只是觉得季云和的安排不是很合理。就按这个来。是。季云和，你给我等着。跟我有什么关系啊？这个白若男自从和博总相认以后，在公司那叫一个飞扬跋扈，兴风作浪。这次露营啊，估计又要作妖了。云禾，你可小心着点。没关系，我有博总撑着。博总，我来拎行李。我来吧。我来吧。哎，博总。来，大家集合了，过来。好，集合完毕，人都到齐了，大家先休息一会儿，待会儿去旁边领证吧。解散。先歇一会儿吧。好，谢谢博总。
这里的风好舒服呀！博总，你是怎么找到这么一个舒服又惬意的环境的？我妈找的。那阿姨一定是个很有内涵的人。白若楠经常在公司针对你吗？啊，没有，他确实跟我不对付，但，嘿，我一般情况下都不会跟他硬碰硬，反正我在他那也讨不到好处。你倒是聪明。嗯。我不知道家里给我安排了这么一桩婚姻，但他死活不同意。总裁夫人的位置只能是我，今天我一定要把博轩拿下。博总，您的家事我也不好说什么，但是这个白若楠确实有点贪心，您还是要注意一点的。你在关心我吗？我，那个他们马上就要搭帐篷了，我也去领帐篷。你搭帐篷很熟练啊。那当然了，小时候我奶奶带着我，我又不听话，时间全用来研究这个了。小时候就露营了？嗯，跟电视上学的。我第一次露营的时候就是在屋顶上，那个时候我奶奶找了我一晚上，她都以为我丢了，结果发现我在楼顶上呼呼大睡，给我拽起来就是一顿猛打，你知道吗？听起来很有意思。而且晚上的星星又大又亮，有时候我会带着我奶奶一起。那是老太太呀、啊，八点就睡了，我就一个人躺在帐篷外面看星星。我走，强一带我烤的肉一定会让你难以忘怀。哎，季助理，我总不是外人，没关系。怎么样，好吃吗？这肉烤的不好吃吗？挺好的。行啊，你老板竟然故意开我玩笑，吓死我！哎，季助理，连博总都赞不绝口，给我尝一个呗。好，都吃自己烤的。这个好吃，这个好吃，这个好吃，这个好吃。哎，若楠姐，这是刚烤出来的。叫夫人。是夫人。季云河，今天晚上怎么睡野地去吧？总裁夫人的位置，我今天晚上一定会坐实的。来来，大家集合一下，今天天色不早了，大家早点回去休息。晚安，明天见。好好好，明天晚上。何雄啊，夜深了，你怎么还在工作呀？是啊，姐，不行。我是你老婆，你对我这么凶做什么呀？孤男寡女，共处一室，何雄，你不觉得有点热吗？没事。否则别怪我不客气。老公，我是真的很喜欢你，我不能没有你的。我们不要离婚好不好？可以。我房间里进了东西，叫两个人把他带走。他们两个人一半。可是我是你的妻子呀，我只是想跟你履行夫妻之间的义务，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还有一分钟。我知道你现在不喜欢我，但是没关系。我可以等啊，我可以等到你回心转意。只要我在这个位置上一天，我就是离你最近的人。我只给你三天时间，把离婚协议给我签了，否则我有的是办法让你。
季云河，都是因为你，你给我等着。什么情况？没什么，就是注意点，以后不让什么阿猫阿狗都进来。是，哎呀，郭总是季助理的人。 季云河，这就是我的强行下手。季云河，季云河，啊，闷死我了！郭总，你怎么在这儿？我没事就好，出来吧。哎呀，啊！黄宇，警察来这么一句，是，还不用检查。 这肯定是有人故意的。查，立刻去查，谁干的？是。你先去我那休息吧。我跟你睡一个帐篷。没有我们，只有你。那你怎么？你不是说外面的星星又大又亮吗？我在外面看见。那要不要一起？ 我有一段时间对星星特别着迷，为了认清星星，还特地去记了星星的位置名称呢。那现在还记得吗？那颗最亮的是织女星，这个叫角宿星，哎，旁边这个是猎户星，里面有三生三星。怪不得有句诗叫“人生不相见，动如参与商”。 有风有星星，好久没有这么舒服过了。那看来以后可以经常组织这种活动了。老板，你人已经很好了，在工作日组织这种吃喝住全包的社团活动，还关心员工的健康。哎，你能不能不要这么好？万一我以后被辞退了，找不到你这么好的老板怎么办？什么辞退啊？ 在哪儿？地上没有脏，你也不能在外面睡觉。昨晚发生那样的事儿，我不放心。原来他昨晚一直都守在外面。醒了。谢谢博总昨天晚上的照顾。 这两人之间的气氛怎么看得这么暧昧？我昨晚到底错过了什么？对了，博总，听说今天还有很多好玩的项目，一会儿一起去看看。季助理，博总还有很多工作，那就去看看吧。好。 唱个不明，我怕送给你。爱上你自从那天起，我的想念你。有很多的话不住我，你被你带着湿气闯进我心里，要强忍我千佛月里的美丽。靠近我耳边再吹。 晚饭还吃烧烤吗？明天是不是就回去了？好想回到团建第一天呀！我愿意用我十斤肉换下周团建。那我跟你拼十斤。季助理，原来你在这儿啊！怎么了？博总让你过去。哎，我去什么事吗？没有，但是看你挺着急的。
郭总，怎么了？纪委，临时有一个线上会议，这里网不好，需要去信号好的地方。你跟我一起去整理一下会议纪要。行，那我去收拾一下。就在这儿吧，这儿比较平坦。那有。各位参会的伙伴们，大家好，我是博权，欢迎大家以线上会议的方式来本次会议。I'm looking forward to our cooperation. 加油！完美！啊！天马上就要黑了，我们得赶紧下去了。老板，你等等我！博总，博总，博总，你醒醒！你别吓我，博总！你别吓我，博总！怎么没信号了？你放心，我一定会把你带回去的。博总，怎么回事啊？他们还不回来啊？不知道啊，我都找了很多地方也没找到。哎，回来了！别喝，别喝。别喝！没事吧？别喝，你怎么了？别喝！你终于醒了。这是在哪儿啊？你把博总背到营地后就一直昏迷，怎么叫都叫不醒。我一直喊你，一直喊你，你都不答应我。博总人呢？他现在怎么样？博总他们。昨天你们摔倒之后，博总就再也没有醒来。医生已经检查过了，说是摔到了脑袋。都怪我。他要不是为了救我，根本就不会受这么严重的伤。这怎么能怪你呢？都怪我。玉泽，博总，拜托你赶紧醒过来吧。
你终于醒了，傅明山，别过来。吓死我了！我都以为你快死了，我这几天就在想，你要真死了，我该怎么办呀？那你换个老板。你怎么能这么说？反正为谁打工，肯定还是不都一样的。当然不一样。哪里不一样？我这是喜欢上傅总了吗？ 既然已经醒了，他就没啥大碍。人家联合在那儿雇员不休，照顾你好几天了，我让你们休息。哦，我没事。有事就晚了，赶紧去。别过来，先去休息吧。那好吧。还有林阳，挺厉害。 一个人把你从悬崖背下来，硬撑到你们露营基地才遇到，而且他背你时候胳膊已经受伤了，这几天又衣不起来的照顾，谁劝他不回去？对了，你爸……哎，大叔，你们夫妻俩谁都别想死了，我这几天国外国学术交流会为了你已经推迟好几天了。另外，我把你助理喊了，有事你都知道。告辞。 郭总，您叫我去找一个律师，要靠谱一点。起诉你。好。3天之后，我要是还没收到签字的离婚协议，你就等着收法院的传票。 听说博总醒了，你可以好好休息了。怎么了？博总欺负你了？我好像喜欢上博总。你有老公，他有老婆，你可得考虑清楚了。我决定了。 你决定什么了？我决定要离婚。你都嚷嚷好几次要离婚了，你倒是治你呀！何总，请你吃药，别挂了，别跟我瞎说。喂，老公，我想你了，我同意离婚。 医生不是说让你好好休息吗？怎么这么早就工作啊？已经没事了。阿曼给我带的，博总你也尝尝。白若楠同意离婚。什么？那恭喜博总和子欣生。嗯，现在。 我可以光明正大的追求我喜欢的人。郭总，你有喜欢的人吗？是谁啊？很快你就会知道了。季云河，我要光明正大的追求你。季云河，你到底在幻想什么？ 我跟你说的话，你都记住了吗？哎呀，记住了。这活我都干多少回了？我告诉你，干活利索点，干坏了老娘好事我还吃不了兜着走。<笑>离婚协议我还没收到。博总，既然您决意要离婚，那我也不能强求。离婚协议我已经签字了，我们到时候搬来酒店见吧。到时候我给你。
这就是上位者的感觉。纪元和把资料现在送到斑斓酒店301房间。纪元和，这次我就要永绝后患，彻底毁了你。等到时候，我跟博总生米煮成了熟饭啊，他可就再也回不了头了。把资料送到斑斓酒店306号。这资料是多久以前的事了？博总，我们好歹夫妻一场，喝了这杯酒，我们也算是好聚好散。没必要。博总，连一杯酒都不肯喝我的。我可是会伤心的，这一伤心啊，这字就不一定能见。干杯。儿子。着什么急呀，我叫啊！你没发现啊？你有什么不一样？我想要。我走了，我们好歹夫妻，离婚了总要留下些什么东西吧？我要的也不多，你一揽就好。我给你，博总，我来给您送文件。进来吧。那个声音怎么听起来这么陌生？博总呢？啊，您博总出去了。来，文件给我吧。来。嗯，没关系，那我等博总回来了再过来。哎哎哎，你这小姑娘这么谨慎，您博总刚出去。来，坐下来，我们喝杯酒。来，来来来。那我敬你一杯。好，懂事啊！那您先在这等一下，我出去找一下博总，别耽误了工作。你就死心吧，就是你们博总让你来陪我的。不可能，你到底是谁？我吗？你可以叫我铁柱哥。别过来！谁让你过来的？他们给你多少钱，我出三倍。哎呀，本来嘛，你这个价格，我还是很心动的。但是现在，老子就想杀你！你一点不要脸！你别过来！救命啊！救命！叫，
要我也兴奋。罗夏，我知道你现在一定很难受的。你用我，只要你想，我会让你得到极致的快乐。我会很听话的，我们不离婚，好不好？你让我死！罗夏，你给我回来！有险些了！放开我！救命！放开我！啊！叫啊！越叫我越痛啊！不行，我心脏。强奸未遂，现在那个人还在现场，没有离开。苹果，让我们进行调查。不是，是谁报的警？是我，刚才就是他想要强奸我。胡说，分明是你们两个合起来，你们欺负我。公安会所里都有笔录。那个，我朋友他有点不舒服，我可不可以晚点过去？我先带他回去，你等下过来。不是，走。杰叔，我是冤枉的，我是冤枉的。罗总，你感觉怎么样？要不要我帮你叫医生啊？您再不说话，我就进来了。俊哥，你快走，我被白茹拿下了药。那怎么办？你就远点，我已经叫了救护车。要不然我失忆了。
他已经有喜欢的人了，我有什么立场说出这句话？那您先忍一下，我现在就去叫医生。医生，他怎么还没有醒过来呀？他中毒时间太长了，所以没有醒过来，这是一件很正常的现象。我已经给他做了全面的检查了，所以你不要太担心。阿轩，你可一定要醒过来呀、啊！我好不容易才有了喜欢的人。你是在担心我吗？你醒了，你有没有觉得哪里不舒服？我现在就去叫医生。你还没有回答我的问题。你要是出事了，我就找不到像你这样好的老板了。我先去个洗手间。啊！吓死我了，我的表白差点就被他给听到了。您带我来商场了吗？买东西。哎，欢迎光临，先生您好，是来给夫人挑礼物的吗？不不不，我不是。挑一款女士手表。好的，先生女士，两位这边请。棕色的别致，粉色的雅致，这一款呢比较特别一点，但这些所有的表啊都很符合夫人您的气质呢。我这里的表我都要。不用不用，我又不是八爪鱼，我带不了这么多。哎呦，小姐，您先生对你也太好了吧？我在店里啊这么多年了，头一次遇见这么大方的。是啊，可以换着戴吗？是啊是啊。他不是我。少凯。好嘞，这太贵重了。前两天我没处理好自己的私事，害你差点遇险，这些就当是。百年好合，白头偕老，永结同心。对了，博总，白若楠的事你打算怎么处理？这次没动弹，我想看看接下来他会做什么。行，那你千万小心啊。好。嗯，你说博总的夫人在我们公司？是啊，重点是博总根本就没见过这个夫人。这些天啊，我虽然是冒充着博士的少夫人，可是我最喜欢的还是你。我想不如我们两个趁着这次机会好好的闹上。这样我们以后的日子也会更好过一点嘛。等博总的钱到手，骗他全部转给我。好啊，宝贝儿，你说我们应该怎么办？这，宝贝儿，你真聪明。你怎么知道在这儿？我们是夫妻，我知道你在哪儿，不是很正常？这点信息花点钱就可以买到，不让我进去坐坐吗？有什么事在这说就行。我举办了个宴会，到时候需要博总你亲自出场，并且向各位出场的名流介绍我是博士集团的少夫人，然后再给我博士5%的股份。事先报销。事成之后呢，我会亲自到民政局和你登记，否则啊，咱俩就耗着一辈子。利用博士的人际关系换取隐形财富，这样可以让你赚到更多钱，但是后果你承担得起？这就不需要您操心了，我就当您同意了。博总，对了，季云河也在当场。这件事和他没关系？当然有关系，我就是要看着他在我面前自惭形秽，我要他在我面前永远都抬不起头。
就是这样。你有没有觉得你老婆有点神经病？我不是故意要骂他的，但是明天的宴会，一切都会水落石出。啊！易云河，你真是疯了，什么场合都敢来。这可是博氏集团总裁少夫人白若楠女士举办的名流晚宴。上次你在慈善晚宴上勾搭博总的丑事，整个江城全都知道。怎么，这次过来是专程找骂的？像你们两个垃圾都可以舔着脸来参加这所谓的名流盛宴，我有什么不能？像你们两个垃圾都可以舔着脸来参加这所谓的名流盛宴，我有什么不能来的？还敢嘴硬？我倒要看看你待会儿的下场。实话告诉你吧，纪元和，这次我可是花了800万才成为白若楠女士的专属嘉宾的。只要我可以傍上这棵大树，那江城的所有资源都是我的，所有的老板欠我都得卖我几个面子。资源和人脉都是建立在实力的基础上，像你这样的撇出去再多，人家也只会把你当成空。你这800万啊，炸弹是被白若楠给割韭菜了，有时间在我面前炫耀，还不如去找他把钱给要。给闭嘴！少在我面前不懂装懂。少夫人说了，只要他在博玄博总面前多多美言我几句，到时候博氏集团随便丢几个项目过来，老子飞黄腾达那是指日可待。枕边风的厉害可不是你这种只会冒充别人老婆的女人可以懂的。就是有些人啊，自以为自己有多厉害，其实他身边的那些人啊，根本就没把他当一回事。算了，老公，咱们怎么说也是江城的新兴权贵，跟他这种人都不是一个圈子的，自然以后也不会遇见了。不会遇见最好，看着你俩。哼，名流晚宴正式开始，让我们邀请今晚的发起者博氏集团总裁博玄以及博氏集团少夫人白若楠，大家热烈欢迎。欢迎各位名流的到来。博氏集团虽然叫做博氏，但是却是我们夫妻两个一起创建的。这些年来，我们为了公司付出很多，当然了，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也积累了上千亿的财富。好厉害啊！还真是了不起啊！这公司竟然是夫妻俩共同打拼出来的。这少夫人还真是巾帼不让须眉呀、啊！不好意思，打断一下，冒昧的问两句，博氏集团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创业的？最开始的总部业务又是什么？什么意思？问这种问题做什么？锦言和，你赶紧给我滚下来！都这个时候了，你居然敢抢少夫人的风采！我没有什么别的意思，我就是比较好奇，毕竟博氏也算是我们的支柱企业，既然今天来到了这里，肯定是想要更深入的了解一下。我们的主营业务是，该死的锦衣，我怎么不记得这种事情？我记得白小姐刚刚有提到跟博总一起创业，那像主营业务这种基本的问题，白小姐应该是不了解。对啊，这种简单的事情他怎么能不知道呢？白若楠不会是在撒谎吧？建材，就是建材，我们公司的主营业务就是建材，
青云河，你要是再敢在这捣乱，小心我叫保安把你轰出去。你这名流夫人装够了，可惜午夜十二点就要到了，你这身份是瞒不了多久的。在座的各位都是仰仗着博士的名声，想要来这里学一点东西，才会花高价钱在你这买什么都不是的邀请函。可是他们来到这儿，看到的却是一堆冒牌。谁说我是冒牌？我刚刚明明已经答出来了。你确实是答出来了，但是答得不对。博士集团的主营业务是投资开发，跟建筑是没有半毛钱关系。大家如果不信的话，可以打开手机查一查，博士集团的官网上那都是写的清清。白小姐现在还觉得博士集团的主营业务是建筑？笑话！林南，白山石，是怎么回事？我不是冒山河？你想什么骗我？我的钱你都敢骗？他把把事务全部都掐了，把钱都还给我！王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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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既然说不是董明峰，真正的董明峰是谁？王总，就是他和白如南一起策划了这次宴会。那就要问他。赵总，我什么都不知道啊。就是他，他和白如南是潜规则的关系，也是他们一起策划的这次明令宴会。嗯，说，真正的总裁夫人是谁？不是我不想说，博总，我是真的不知道。白若兰那个贱人，她从来没和我说过，我俩是上床，不上心的。拜位。包警官，是。博总，再给我一次机会，我再也不敢了。我知道错了，博总。那个，我没想到白若男不是您妻子，对不起啊，我之前一直以为是您妻子。没关系，在我心中，妻子是不重要，重要的是一切。我没事，别管了。吓死我了！那个博总，我家里还有点事儿。怎么了？这么慌张？博总好像喜欢我。我在公司的时候就发现，博总好像跟你有些不一样。你们这也算双向奔赴了。嗯，现在唯一碍事儿的就是你那个便宜老公。你不是要离婚吗？哦，对。你好，我是你的妻子，我们离婚吧。他竟然也想离婚？怎么了，郭总？备受回老家领证。什么，管家？你说那个白若男不是博雄的妻子啊？夫人，现在白若男已经被警方带走，我怎么也已经知道了这件事。如果那个白若男是假的，那真正的博夫人又是谁呢？哎，老爷子什么时候回来？老爷子去山庄度假，至于什么时候回来，不用说呀。夫人的意思是想问问老爷子，少夫人是谁？是啊，我操心我儿子的婚事，
这头都快秃了。这一天天的，喜欢的人追不上，连自己的妻子都能搞错。夫人，伯总的结婚证不就在家里？把结婚证一看，什么都真相大白了。是啊，走，找结婚证。快！你找这边，我找这边。这个里面，这个东西到底在哪呢？我怎么就找不到？哎呀，这婚证到底放哪了呀？这时间久了，在你，不会在阁楼吧？博玄那小子遇到不喜欢的东西就直接往阁楼上一扔，当初这门婚事他就不喜欢，这结婚证说不定就在那。对呀，这就去看看。快快快！夫人，找到了，您还真是料事如神呀！哎呀，快看看，王夫人到底是谁？妈，儿子，你想知道你老婆是谁吗？不想，我们已经决定好离婚了。这是我的结婚证。对呀、啊，打开看看。没必要了。你刚刚说你要离婚？难道是云禾答应你的求婚了？啊，谁敢离婚了？只要我还在一天，这个婚就不能离。爸，博玄结婚这么多年，跟他那个妻子从来都没有见过面，那他们俩怎么能有感情基础啊？感情是需要培养的。他一结婚就去了国外，两个人不见面怎么会有感情？等我把那个女孩叫过来，两个人同吃同住、哎、感情很快就能养起来。我是不会同意的。想气死我了、哎哎哎哎、您之前不是说想抱重孙子吗？对吧？什么什么意思？这小子有孩子了？那倒没有。我很想找孩子，可是你孙子人都没追到手。但是这小子啊，他现在有喜欢的人了，他们俩现在已经私定终身，卿卿我我。哎，那有孙子不是早晚的事儿吗？再说了，那姑娘就同意和他离婚了，说不定人家早都心有所属了。你这个时候让他去和人家培养感情，那不是强人所难吗？那姑娘也不会乐意的，对吧？你就老老实实给我过日子，离婚我不同意，想娶其他人更是想都别想。哎，对对，好好过日子才是正经事儿，知道吗？爸，我送你上楼。哎，你应该吃药了。老爷子，啊，老爷子已经上楼了，你赶紧去离婚，其他的事儿交给妈。谢谢妈。两个小时后，民政局见。不见不散。郭总，我们离民政局也就20分钟，怎么这么早出发？我不希望这件事有任何。走了，要出门呀、啊！人生三大喜事：升职、加薪、老公。差不多吧。我那老公联系我了，我们下午就去办理离婚。今天晚上我就恢复单身。太好了，恭喜你要恢复自由身啦！哎，虽然这三年我们也没见过面，但是有这层身份在吧，总觉得做什么都不方便。你看你是嫌这层身份妨碍你追博总了吧？总之呢，你就等着我晚上回来庆祝我单身吧。没问题，走吧，走吧，去吧。
师傅，去民政局。小姑娘这么开心，去结婚啊？去离婚。啊。那也得恭喜一句呀，结婚是为了幸福，离婚也是为了幸福嘛。谢谢师傅。喂，奶奶，我正好说这两天回家去看您呢。这人何吗？我是您奶奶的主治医生，她昏倒了，在云城第一人民医院。师傅，掉头去第一人民医院。什么？不离婚了？说好的离婚，你现在还在谈？那我给他打个电话吧。喂。那个，抱歉啊，我这边出了点事情，离婚的事可能得搁置两天了。啊，这不好吧？你有什么事不能往后推一推吗？我家人生病了，先这样啊。郭总，夫人说她家里有人生病了，今天来不了。先回去吧。好。奶奶，你可千万不能有事啊。奶奶，你终于醒了，你这都吓死我了。老毛病吧，云浩，我孙女婿怎么没跟你一起回来呀？你们结婚这么多年了，他一次都没来过家里。你告诉奶奶，他是不是对你不好啊？没有，你看我这两天脸都圆了不少，没事回来。小何啊。你们在一起这么多年了，你这肚子怎么没有一点动静啊？奶奶急着抱重孙呢。我和他都没有见过面，怎么可能会有孩子？是不是那小子对你不好啊？没有的事儿。我在家里啊，地位那是老高了。这不是因为这几天他忙，刚好出差，所以来不了。等他一回来，我绝对叫他来看你。奶奶，我们这么大年纪，吃的盐比你吃过的米都多。你这孩子，分明是在哄我。以前呀，都被你骗过去了。这次，你必须把他给我带回来，不然的话，你说什么奶奶都不信。我得给这个我老头子打个电话，我倒要问问他。我这么好的孙女交给他，他是怎么给我养的？奶奶，不是这样的。你看，我这么好的孙女嫁到他们家去，不是受气的。哎，奶奶，其实我们准备要离婚了。离婚？其实我们准备要离婚了。离婚？奶奶，你先别着急，你先听我说，这是我们俩深思熟虑之后的结果。我们虽然结婚三年了，但是从来没有见过面，更别说是培养感情了。这次他回国了，我们就一起商量说把这段婚约给解除了。小何，我真没想到你一直过的都是这苦日子。奶奶，您这也太贪心了，我现在工作顺利，老板人好，还有奶奶宠着，这简直就是神仙般的日子，怎么到您这就成苦日子啦？我还是咽不下这口气。哎，喂，什么？你生病了？这臭小子，你不管了，我这就打电话骂他。喂，奶奶，奶奶她生病了，你立刻到医院去照顾她。我哪有奶奶？你妻子的奶奶不就是你的奶奶吗？怪不得准备要叫去医院。爷爷，我们都已经准备好了离婚了。我不管你现在干什么。总之，你现在立刻去医院照顾你奶奶，而且不要把你们离婚的那些糟心事告诉他。
否则永远就别想离婚了。我知道，我知道。听说两个看病，我现在去医院，真的只是看着老人的面子，从这件事里过。虽然事儿是这么回事，但是你语气怎么那么轻松？知道了，完事妈溜的理论，谁不离婚谁是狗。奶奶，你这都玩了一上午的手机了，医生说不能这么玩，得歇歇眼睛。这个游戏不能停的，想玩也行，但是你这把游戏结束之后必须出去锻炼。啊，好好好。哎，小浩呀，奶奶想吃水果，医生说吃水果对身体好。你想吃什么水果？想吃香蕉。奶奶，你就是想把我支出去吧？哦、行行行，我去买，你等着。好。这别送了，这。奶奶好。你就是老伯的大孙子。嗯。小伙子长得又大又俊，这点儿老伯还当真没说谎。可惜啊，怎么就是和我孙女不来电呢？奶奶，我也是听爷爷说起来。才知道您生病了，没有及时赶过来，请您见谅。我一把年纪的老太婆了，有什么见谅不见？想吃个苹果都啃不动了。我帮您选。你就说你一结婚就自己跑出国，留我孙女一个人在家。这么多年来，他不仅要对外面的流言蜚语，还要帮你瞒着我。哎，他说呀，你对他这好那好，还给他钱花，可是你们呀，连面都没见过。您都知道啊？我是姥姥，但我不傻。真要像他说的，你对他那么好，为什么三年你都不来见我呢？奶奶，这件事儿是我做的不对。但您孙女是个成年人，她应该追求自己的幸福，而不是被困在和我的这段婚姻里。再说，我已经有小孩。你怀里出轨你？没有，我没有在一起，是我在追求她。既然你已经决定了。那你就离婚吧。奶奶，你这不是说想吃香蕉吗？怎么又啃起苹果来了？你们离婚吧。啊，奶奶。是不是谁跟你说什么了？怎么突然这么说呀？哎，你刚才出去的时候呀，他来过了。不过，我觉得他说的话还是蛮有道理的。嗯，我跟这个伯老头啊关系不错，他们家的条件我是了解的，家里人都很好，家庭条件也不错。
我那时候想呀，你嫁过去肯定不过好日子，我就没征求你的意见。现在真是……奶奶，你想多了，我也没吃亏呀。不过呀，这个老婆还真没吹牛，大孙子长得真帅哦。不过呀，人家有个喜欢的人了。他也有喜欢的人了。哎，你是不是也有喜欢的人了？是有喜欢的人，但是没有在一起，这不是因为还没有离婚吗？嗨，你们俩说话怎么一模一样呀、啊？要不是你们俩有缘有份的话，你们还真能当一对好夫妻。太可惜了。38号床可以出院了。啊，怎么样？表姐情况怎么样？啊，挺好的，医生说恢复得还不错。那就好，正好你还在假期，可以好好休息一下。休息什么呀？我刚好跟我那便宜老公约好，明天就是。哎呀。哎，大周末的谁呀、啊？离婚日，还好我设了个提醒，不然差点就忘了今天是。曼曼，曼曼，怎么了？你有没有看到我的结婚证？我结婚证好久不见了。家里没有的话，会不会是放在公司了？这些年你没日没夜的加班，指不定哪天你放到公司里了。嗯，那你等等我，我跟你一起去，正好我有文件落在公司里了。好久没来这个办公室，都有点生疏了。什么？我给你介绍一下呀。算了算了，趁着现在人少，我赶紧把身份证找到吧。咋比我还着急呢？你俩大婚离得也太不容易了，我有时候都感觉是不是老天爷不想让你离啊？可别，对，呸呸呸！我应该呢，怎么会丢呢？哎，是不是这个？哦对，我这是把这玩意儿给出千了，这。啊，对了，一会儿你去领证，自己去吧，我还有点事要忙。好了，走。好了，走。你们这不是还有人吗？啊，我不来确认东西，让博总明天解释。你今天怎么这么开心啊？真是三大喜事之一，我当然开心。我答应你。好，明天见。你真要离婚啊？之前不是相处的好好的吗？我和他连面都没见过，你奶只眼睛看出来我们相处的好。他是你助理，你没跟他见过面？什么助理？季云河呀，他就是你老婆。不可能，他不是。你之前还觉得白若男是你老婆呢。让我来陪你离婚，你还不让我说话？我处理个文件。哎，你老婆，你老婆来了。嗯，好，看完这个看不下去。你这，他俩是干什么？他是你老婆，肯定是过来跟你离婚的呀。他是我老婆啊？他是我老婆啊？怎么不接电话呀？不好意思，今天有事。离婚的事儿改天再说。
之前那么着急要离婚，现在又说没时间，什么玩意儿啊？老娘时间就很宝贵的。我结婚证呢？给我。你要结婚证干嘛？快点！哇，真是我！现在这人确定了，这婚还离吗？我问你，人生三大幸是什么？升职、加薪、死老公。所以反过来就是升职、加薪、死老公。那他知道我是他老公吗？还是说他今天让我那么开心，本来就是因为要知道和我离婚？下车。啊？下车。要离婚的是你，不离婚的也是你，真是有毛病。不会开车就别开，撞到人怎么办？博总，你怎么在这儿？上车。所以你们今天是来离婚的，你带着对方睡了？对啊，气死我了。博总，你说那个人是不是有点大？为什么要离婚啊？之前看你和你那个老公关系不错。那是我朋友的老公。我之前就想找个理由溜走，我跟我那老公三年没见面，我连他是人是鬼都不知道。是吗？郭总，你在说什么？所以这婚一定得离吗？当然了，郭总，你不也是要离婚吗？把那个说点情况。这关可能不管。博总，谢谢您送我回来。那个，我在你心里到底是谁？那个轻松，有些爱越多是要自己猜的。您是我上司啊。时光横流中这份爱都飘向一方，手掌相三叠，好在他心里洒脱一下，说一声那么长，爱与你都不重要。云禾，我突然想起来我有份文件忘在家里了，你快帮我送过来吧，拜托拜托。妈妈，那我给你们带的文件拿过来。怎么啦？你有记忆力的？婚没离成呗，而且不是太……老公还是不是男人啊？在这耍你呢？不过你怎么知道博总今天有离婚？路上碰见的呗。博总没离婚？不可能啊！像博总那样雷厉风行的人，除非他自己不想离，否则怎么可能没离成呢？不知道。哎，你说有没有一种可能，博总就是你的？不可能。你想想看啊，你们两个从来没见过面，而且都约好了今天离婚，说不定他今天知道你的身份了，所以决定不离婚了。你这么说的话，我今天确实是在民政局门口碰见的博总。而且博总他说话也确实是奇奇怪怪。是吧？我就知道啊，肯定是博总看上了你，所以决定不离婚了。哎，你结婚证不是找到了吗？把结婚证打开给你一看，不就什么都知道了吗？哎，你
哎呀，不行了，我紧张了，我感觉他结婚了还。说明你现在对这个结婚有期待。不过我比你还要紧张。既然你们两个都这么紧张的话，不如就由我来打开这个局。还是让银河自己来吧。我总真是你老公。老公之前就跟我说过，他的老婆也是闪婚，一结婚就出国了，两个人也没见过面。我怎么知道？那不算是事情。那怎么办呀，我？放心，你是他唯一合法的妻子，请拿出你妻子的架势。这个消息也太炸裂了吧！我得去分享一下。哎，曼曼，我跟你说个事儿。就那天我跟你去酒吧那次，我跟人那个，我不知道，我当时迷迷糊糊的。哎呀，妈妈，你说我怎么办嘛？实在不行，我离职算了。我才看到你老公了。博总，我这次来是想问你个问题。博总，你有什么事情尽管吩咐。不是公事，我太太是个很好的人，但因为我的高傲和无知，导致了我们两个人之间产生了很多隔阂。上天给过我机会，让我在酒吧Best friend. 原来那天晚上和我发生关系的也是博总。那我还是走。现在我在找他，不知道他会不会。云禾，如果你是博太太的，会爱我。哎，现在到哪一步了？道歉，求婚。那还等什么呢？原谅他呀！原谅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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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原谅他。再给我一次机会吧。那如果你的博太太跟你想象的不太一样，我尊重他的每一面。那博太太原谅你，暂且留在身边，不要走。轻轻叫，轻轻叫，轻轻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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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轻叫。所以你们俩是因为谁都没有看过结婚证，所以就没认出来对方啊？我们妈，要不咱们，要不我们还是先吃饭。奶奶，您多吃点。我就说嘛，博璇啊是个好孩子，你们两个呀就是没有打电话好好联系联系，所以呢才造成这么大误会。奶奶，我们打过电话了，只是阴差阳错呀，没接到。
多怪你这臭小子！你一回来啊，我就让你们两个见一面。你倒好，就给我溜走了。二姨，知道错了，知道错了。哎呀，还好还好，有情人终成眷属吧。对对对对对，有情人终成眷属。来来来，你们吃点这个。来来来，我第一次见他们。爷爷奶奶他们终于是喂。不是，你还真睡啊？你不准睡，你给我起来！我去，你在我这里。起床！起床！起床！螺旋，真的要起床了，快起来！再不起来，你儿子就要迟到了，赶紧！螺旋，我看我平时是把你给宠坏了吧？你没事没事，我帮你。放手，赵杰！啊！知道了。妈妈。哎，你在学校要听老师的话，多喝水，知不知道？在学校要好好跟同学相处，知道吗？对了，博璇，今天放学记得去接安安回家，我公司有点事儿，我可能得加班。好，我晚上带着他一起去找你。不过季总自从当上老板之后就越发忽视家庭了，晚上我要收礼金。好好好，爸爸妈妈，你们又在说安安听不懂的话。这么聪明啊！去上学啦！走。